这里是 Anime Source， 一个关于影视与游戏动画的频道。Your clutch claw onto a monster to soften up their hide. 重量感是一个在动画里非常重要的元素，在动画中表达物体的大小与轻重，不管轻到像棉花飘下，又或者像大石头跌落，都会有自己的重量感。简单在动画里解释，就是轻的物体会用比较少的时间移动，间距会比较远；相反，重的物体会需要更多的时间来移动，间距会比较靠近。这也就是动画师在制作动画中需要考量的事情。然而，在游戏动画里要表达或者是制作出特别有重量感的动画，就要注意更多细节，因为在游戏动画里有几个必须考量到的事情，像是游戏体验或者特定的帧数限定来完成某些动作。因为如果要做出有重量感的动画，需要用到的帧数也会变得更多。拿一个挥砍的动作来说，如果根据现实参考的话，从预备动作挥砍，再回到待机动作会需要很多时间。这会直接影响到游戏体验，因为时间很长，如果玩家要一直重复，又或者要等一段很长的预备动作，这样会减低对游戏的体验，也会让玩家觉得很闷。又或者在现实世界根本做不到这些动作，因为物体实在是太重了，根本都拿不起来。游戏动画也要考量在任何角度都要好看等等之类的原因，因为在三维的游戏空间里，大多数的游戏玩家都可以操控镜头来看场景内的东西。所以在游戏里面，重量攻击要怎么做才能平衡对游戏体验、玩家操作时间长短，还要配合游戏合理的肢体动作来表达出有重量的感觉。如果没有处理好的话，可能会跟其他比较轻的武器没有什么差别。还有游戏动画跟影视动画的一个核心差别，就是游戏动画除了要好看之外，还需要能够对游戏起到作用。Monster Hunter 这款游戏对重量感的处理是非常好的。因为这款游戏有大大小小的怪兽，体型不同的设计，还有轻重武器的选择，所以要把这些轻重感很明显的呈现和区分开来。由于游戏动画要考量到玩家体验，就算是很重的武器都必须在能够接受到的时长内完成，所以动画师在分配 timing 跟 spacing 上需要考虑到什么时刻是重要的，是能够让玩家体验到重量感跟打中目标时候的满足感。拿大件来说，从待机到预备到砍再回到待机动作有4个步骤，我们也可以看到待机动作到预备动作是可以放快一些的，然后再把重量感在挥砍这个时候体现出来，这样子做能够缩短动画时长，但不会减低对游戏的打击感和满足感，因为玩家体验到重量感和打击感的主要来源是在挥出和打中目标的时候，所以从待机到预备动作加快速度是不会太影响游戏体验的。但是如果把这两个对调的话，感觉会变得很奇怪。大致上就是要过滤什么地方是可以拿走或者加快，又或者是要放大打击感，让玩家能够在视觉上跟操控起来会有重量的感觉。有些重武器像是锤子跟大剑的攻击力有分普通攻击跟蓄力攻击，然后这个蓄力攻击冲到满点会有第2个预备动作。在游戏里的动作是需要对游戏起到作用的，就是这个简单的动作能够告诉玩家已经蓄力到满点，也很明显区分有蓄力跟没有蓄力的伤害力差别。这个动作也让玩家感受到了人物用了更多体力来做出攻击。如果没有这个动作出现，可能会让玩家觉得还没有蓄力到满点，这几点在大乱斗都有相似的概念。然后整个预备动作再加上特效的辅助，整个视觉会让玩家很清楚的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在魔物猎人里，所有重型武器都有很强的 overlap 姿势，像是斧头的左右挥砍、锤子的旋转攻击，不过这些 overlap 都是比较符合现实逻辑的，因为有些比较特别的 overlap 像是大剑的挥砍，因为在现实中不管多重的武器向下挥砍都不怎么会把人提上来，但是魔物猎人的大剑攻击的动画很流畅的把人物合理夸张化的姿势提上来，然后最后一下的攻击的 overlap 是最大的。这些 overlap 都可以很明显的提升整个动作的重量感，然后这些不符合现实逻辑，但是在游戏看起来很逻辑的动作或者攻击设计是很重要的，因为会给游戏带来更多样化的体验。
以上几点都是针对游戏做出有重量感的方法，当然还有很多其他的因素配合来呈现出有重量感，但又不会减低对游戏的体验。这集就到这里，记得点击订阅，我们下集见。